肺炎肆虐全台，尽管现在疫苗问世，但在台湾接种还没普及前，只能靠国人注意自身防疫。如今国防医学院预防医学研究所联手民间生技公司研发出全新的灭菌产品。这不只是军方与民间的合作，也代表了两个参与国家防疫的团队之间亲密的交流。其实国防医学院御医所向来低调又神秘，2003年 SARS 爆发时，御医所进行 SARS 病毒株的培养、快筛方式以及疫苗研究，让原本筛检 SARS 需要7小时的漫长时间缩短到大约只要2.5小时。如今他们也投入新冠肺炎病毒研究，同样有好成绩。这个抗新冠当初抗体的检验试剂的耗损的研发也获得去年第17届的丢一颗锭很简单的方式，只要1000cc 的水1:1000。小小一颗锭丢进水中，迅速溶解，取得台湾发明专利外，还通过美国 FDA 核准使用在环境消毒。国防医学院实验室针对对抗新冠病毒检测，效果达到99%以上，成为台湾防疫消毒的生力军。它是一个强氧化剂，那二氧化氯，那它是抢夺病毒的一个外表的细胞的酶系啊，那等于是它的电子，让它失去活性。可以装进瓶子内用喷的，也能变成车用夹式款，通通很便利。在疫情尚未结束之际，国家军医的摇篮携手民间研发新产品，为台湾防疫添加新力气。环宇新闻张家宝、郑海中，清北报道。